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王祖和，欢迎收看1月11号礼拜4的中嘉台南电视新闻。这波冷气团报道，予气温持续下降，所以消费局启动的温暖关怀当中，嘛有提供予家友洗烧水的行动车。上午伫咧台南公园，都有侪家友好康的倒烧报拢总来。当然嘛，希望趁机会教育因，予因接受生活重建，重新回到社会。这台当洗身躯的车，就是市府消局运用工业采购的生物化所添购的行动车，主要并且提供服务，也有相关生活日常用品的资源。根据司机表示，用车定点平均5-6位家友，不过天气寒，要来洗烧水的明显增加。台南工人家有当时啊，因为固定有当时啊普通拢5-6个伫遮。代志伊若知影所在，因就会来遮洗身躯，洗以后即摆拄啊卡着年节，拄啊有庙宇，因为因拢会走去参加庙宇的活动，拢会四界黑白走，无固定的流动性，即摆就是变成讲药这方面，叫新尔，如果伊迄边有民，因为阮车阮嘛是爱过去替因服务，若有人需要，阮即只车阮就爱出去，出去以后因洗一下身躯较快活。但是这礼拜这波冷气团予气温持续下降，所以市府消局特别启动低温关怀，准备温暖这群弱势。当然嘛，希望趁机会教育因，可以当接受生活重建方案，有机会就业回到社会。目前呢，我们大概发放物资、御寒物资的话，大概已经有大概500-600人次了。好，因为我们会发外套啊，好，或者是说睡袋、毛毯，好，还有一些手套等等，会看状况来做发放。那个沐浴车的部分是我们其实平常每周都有定时定点来做沐浴车的行动沐浴车的服务，让他们在那个，比如说像现在寒冬，就可以洗个热水澡，可以让身体暖和一点。对，那目前我们也很希望说，在外流浪的这些朋友们，可以接受我们的生活重建服务。那我们生活重建服务其实是可以协助他们，就是了解他们的一个个人的状况、健康状况。如果有需要就医的话，我们会协助就医。那把身体调养好之后呢，也会协助他去就业。目前全市列车的家友到12月底为止，总共184位。消局为了避免善心人士自行关怀和资源中好浪费，所以嘛希望将这份爱心交予消局来平均分配。电视新闻本自郭国义采访过的。世界卫生组织每一档拢会针对南北半球来预测流感病毒，制作流感疫苗。但这届的公费疫苗，煞甲今年流行的病毒型无共款，嘛互民众质疑是毋是有源有保护力。对此，就有袂少的人询问医师，是毋是有需要食克流感来预防？透过下面的报道，咱来看卖医师安怎讲。流行感冒是由流感病毒所引起，是症候上严重，也是致命性上悬的一种，但会当透过疫苗来提前预防。不过，今年流行的病毒，甲世界卫生组织所预测的病毒并无同。有民众质疑，这次公费疫苗是不是有源有保护的作用？敢有需要食克流感来预防？对此，医师并无建议将克流感作为预防使用。目前呢，许多的民众会有一个疑虑，就是那我要不要吃克流感来做一个流感的一个预防？那目前是不建议的，这是因为克流感本身也会有可能有一些副作用，包括一些肠胃道症状，或是一些精神科方面症状，例如可能会导致致残。那本身克流感呢，它也会有一个效期性的问题，所以目前不建议预防性的使用克流感。我们目前建议
除非是病人有明显的流感症状，经由医生判断，那确诊是流感，然后再开予克流感，这样用来治疗才是会比较好的一个方式。医师强调，这次的公费疫苗依然会当达到2-3成的保护力。不管是流感疫苗，也就是克流感，拢是用来对付流行性感冒病毒。对着其他病毒引起的感冒是无效的，一定会提升自身的免疫，以及适当的运动甲休困，这是预防感冒上主要的办法。但是文章山张伟忠采访报道。传统保骨的骨材，因为来自患者本身其他部位的骨头，就有可能会产生并发症。所以，伫咧医疗器材研发上，要安怎降低这款的风险，就变作非常的重要。对此，生态材料科甲医师团队以及南科共同开发了创新的器材舒骨泥甲舒骨力，会当有效修补欠骨，促进再生。由生态材料科系甲医术团队以及南科共同开发的人工替代骨舒骨泥甲舒骨力，伫上午正式发表。取代过去传统保骨会造成感染发炎，增加致癌的风险。新的人工替代骨伫接触血液时，会当降低引起致命性血栓的机会，并且甲周围新生骨达到密合，完全被吸收。所以几个月后，就会当被新生骨点换，伫临床应用顶面已经有真优秀的表现。以前大家所知道骨水泥呢，打到身体里面结块了以后，就是真的像钢筋混凝土的水泥一样，是这个密不透风的一块。那我们的活的细胞是围绕在外头，那没有办法进到里面，所以它永远呢不是我们身体的一部分。但是这样的这个舒骨力、舒骨泥这样的人工的这个骨替代物呢，它不是这个铁板一块，它中间是盖成很多很细微的这个架构就像一个迷宫一样。所以我们的活细胞呢，看到这环境呢，就像鱼看到珊瑚礁一样，它会钻到里面在里面生长在里面发育繁殖。所以过了一段时间以后呢，我们照 X 光会发现它的这个骨头完全长回来了。那我们放进去的东西呢，就这个成功的退场。所以有一些实际例子，各位等一下会看到呢，你看不到任何的这个异物在里面，好像是这个骨头从来没有受伤过一样。所以这是它非常不一样的地方。这项创新医疗器材研究大约用了20天的时间，过程会当讲是相当辛苦。而透过产官学研医的密切合作，到目前为止已经有真侪成功的案例。伫未来也会将这项医疗器材推向国际，以做好更较侪病患。但是文章山张伟忠采访报道。南台科技大学甲蔡英文爱心基金会为着要照顾学生、关怀社会弱势，特别透过学生来发掘生活四周边的弱势家庭，并且由蔡英文爱心基金会赠送每一户5000块的春节慰问金。项目由爱心基金会执行长甲南台科技大学代理校长做伙颁赠慰问金，希望可以会当感受到社会温暖。蔡英文爱心基金会为104年开始，甲全国大专院校合作，伫每一档3大节日进前，由学生加入社会进行志工服务，主动关怀长辈以及弱势族群。这次伫南部特别结合南台科技大学，致赠100户的弱势家庭，每一户5000块的春节关怀礼金，互因作为加菜金。南台科技大学的师长非常的热情，然后学生也很有爱心，在过年前找到了这个100户的这个边缘户，还有需要帮助的一些台南乡亲，那我们就亲自从台北下来，然后带着我们蔡英文老板，也就是我们蔡英文爱心基金会董事长的一些热忱，跟过年前的一些5000块的实质的爱心，希望一户一户的把这个爱心传递给他们，然后让他们感觉到这个我们蔡英文爱心基金会对台南乡亲的关怀跟爱。带领我们学校的同仁来配合我们这个蔡英文的这个基金会，还有我们林议员的协助让我们的今天的这个活动经过这么近1年来的努力终于能够达到我们原来所规划的任务能够在同学在这个
做法之下啊，能够把自己的爱心啊，透过这个活动啊，能够发挥自己关怀社会，也是训练啊，锻炼自己啊，除了专业之外，啊，也可以啊，有多余的这个心灵方面的、心理方面的、爱心方面的啊，能够来学习怎么样来帮助我们各界需要帮助的朋友。该活动鼓励学生家己发现生活周边的弱势家庭，了解社会的实际层面，亲自去帮助、感受并且记录感动人的故事。接触要学生在课业之外，学习到安怎帮助别人，也增进大学生的社会责任。但新闻站山张伟忠采访报道。和顺国小甲台湾历史博物馆合作，一年一度的历史西游趣导览，1月11号、12号将伫咧历史博物馆常设展来登场。和国小6年的学生运用戏剧的方式，向游客来介绍历史，同时也丰富因的学习经验。由和顺国小6年总数200名学生，因共同合作，有的导览，有的演戏，有的伴奏。伫台湾历史博物馆常态展区演出一出又搁一出的短剧，有的是台湾通商贸易的历史，也有日本统治时期蒋渭水勇敢对抗的感人故事。学生也因此学习到真侪伫咧教室当中学袂到的知识。在这个过程中呢，我现在也学到了各种不同的表达的技巧，然后还有在演的过程中，也可以让我也有学到。在我导览的这个内容，日治时期的各种历史，在当中也遇到许多困难，但是老师们都替我们解开我们的困难，然后经过多次的练习，我也找到蒋渭水的正义感如何表达。如果有不会的话，还是要下课再多练习，所以还是要挪出一些下课时间来练习这份剧本，然后大家要一起努力，才能一起去完成它，所以。这是大家一起合作来的，所以最主要让我学到的是团队合作。台湾历史博物馆甲和顺国小安尼合作，至今已经是第4档，运用特色课程，确实来执行着博物馆教育的工作。校方也将记录落来的成果影片传到云游学，分享给全国的教育单位共同欣赏。所有的教育都是经过反刍之后，经过你的思想再表达出来，我们才会知道这个教育才能真正的被吸收。历史西游趣和顺国小6年级孩子们的表现，正是他们吸收了博物馆，吸收了历史教育里头的内涵，然后表演出来，然后甚至记者采访报道出来。我相信这样的教育才是更深刻的被孩子们吸收，乃至于他们一辈子会带着的有用的一个智慧跟知识。我们每年都会带领着200多位的孩子，然后从各自分工从戏剧组道具组以及导览组，甚至今年呢，我们结合那个工研院的云游学平台，我们将我们安排小记者，然后将他今天到现场采访志工家长甚至我们馆长等等的影片，我们上传到云游学，我们让全国的人民甚至更多的家长都能够看到我们这个课程的一个成果这样子。透过结合台湾历史博物馆的行动导览，让这些游客拢看到每一位学生的打拼以及学习的成果。和顺国小也开创了无同款的教育经验，让学生知影要安怎分工合作，来共同完成一届完整的导览。台南新闻王志豪采访报道。休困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我们常说酒量好或不好，无论好或不好，喝酒应该要有参考值。男性每周不能超过14罐啤酒，或是半瓶多一点点的威士忌。女性适量饮酒的参考值就更少了。过量饮酒绝无好处。欢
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为着要推广上届具有在地特色的艺thuật文化，市府文化局邀请台南知名作家王美霞实地采访台南在地艺thuật，出版《爱伫尽头》这本册，写出了8位艺师为咱台南的艺thuật所付出的故事甲情感。会场由大公国小、新公国中、大新国中、昆山高中这4间学校联合起来，伫咧记者会现场展现出，互人看到目睭拢会光起来的演出。看到这群小朋友的演出，也互写出《爱在尽头》这本册的作者王美霞表示，其实这本册上界重要的目的，就是互后一代有关的艺术正确的观念。我还觉得，其实最重要一点是说，我在这8个议政中，我都写了一小段的传承。我相信新传是这样讲的：前面人的精彩，我们记录给孩子们知道。当他知道了以后呢，我们让大家看见这些精彩人为我们城市写下的故事，然后让我们年轻人觉得那是榜样。因为布鲁贝尔讲过一句话：教育无他，爱跟榜样而已。他会看到正头，会觉得。哎，别的老练好像顶头底下，所以但是跟我们真正谈很多很重要的一些正头，其实并不是这样的一个过程，所以我们这次才会特别委请我们王美霞老师哈。那我们也都知道，王美霞老师她在撰写有关人物这一块，她有很好的一个温度跟深度哈。那老师也非常认真的在去拜访因为我看了这一本书，是他在这个拜访的过程，他用他的笔触在写出来之后，其实。我觉得一般的民众在读这一本书会感受到，是每一个正斗在形成的过程，他的一些血泪，或是他在这个过程，他们为了保存这一个记忆，他们所付出的一个努力哈。这本《爱在尽头》描写了8位艺师对着传统艺thuật的情感甲付出。同时，新册发表会也将伫咧14号下午，踮台南公会堂举行，现场也有侪艺thuật会来热烈演出。欢迎民众前往共享盛举。台南新闻网1号采访报道。台湾文学馆经过8档的传承，由专家学者所精心编辑的台湾文学重要作家，目前已经累积到100册。下午正式举办成果发表，也为咱的文学甲时代发展留下了重要的研究基础。为了这场台湾现代甲当代作家的研究资料汇集，已经出版100本的重大文化工程，包括文化部处长、历届台湾文学馆馆长、甲所有参与计划作家以及家属乐意出席，场面相当盛大。而专册出版嘛，凸显无分族群、薪火相传的重大意义。其实这一套书的，如果按照作家的年龄，第一位是赖和啊。那么他是台湾出生的所谓的新文学之父。第2位年龄第2的是苏雪莲女士，是在成大任教很久。那么我觉得这个就代表了，以及他后续的很多作家，他代表台湾文学、现当代文学它的2个的源头了。一个就是台湾日治时代以来的发展的新文学，再来另外一个就是中国五四运动所以开始灌溉的一些从中国来台湾不同世代的作家。那么这样代表第一个意义就是薪火生生不息，然后兼容并蓄；第2个就是薪火相传嘛。100位台湾文学重要的作者对新文学几乎热河开始，就伫咧因珍贵的相片甲手稿，也成为有心研究的后代重要的基础。台新闻管及郭博义采访报道。形成纽约、维也纳等等的社区，每一档拢有办新年音乐会。而且台北、高雄即嘛拢总有，所以台湾艺术交响乐团文化基金会特别号召4个知名的合唱团来加入，要互台南有属于家己的新年音乐会，而且是要献互用超过250位的阵容，要来献互台湾。
除了原本台湾艺术家高响乐团将近70位的编制，现在由该文化基金会主办第一摆贺名虎城，目标是要献给台湾的新年音乐会，更是要结合台南4个代表性的合唱团，用超过250人的阵容来迎接2018年。之所以要举办这样的一个活动呢，其实就是希望能够把这个第一个是把在地的力量这些音乐表演艺术团体的力量集结起来，然后呢，第二个就是希望打造一个这个属于府城，但是也是献给台湾的新年音乐会因为毕竟我们现在看到有很多的新年音乐会在举办，那从台湾的精神来看这件事情，或是从府城的角度来看这件事情，我们相信有不一样的诠释空间。所以，我们这次的音乐会呢，除了这个基金会长期支持的台湾艺术家交响乐团以外，还邀请了这个 MP Singers 混声合唱团，然后这个府都爱乐合唱团、台南风鸣合唱团，还有国立成功大学教职员混声合唱团，然后再有4位独唱家、1位独奏家这么大的阵容来做这个破天荒第一次的400年来第一次的府城新年音乐会。当年为了凸显18当来第一摆台南有音乐界团结的盛会，主要有格兰多贝多芬第9号交响曲，也改编安平对象曲等台南甲台湾的歌谣。音乐会就定伫1月13号暗时7点半伫台南文化中心演艺厅。基金会嘛希望该音乐会会当成为一个新年代表性的音乐会，一直延续落去。电视新闻军及郭博义采访报道。有一寡病患伫咧喙齿抽神经以后，结果无甲保护好，或者是增加喙齿，结果时间一久，临时补的喙齿材料落去，甚至连原本的喙齿嘛断去。医师就提醒民众，抽神经以后一定要继续回诊做规套的治疗。有部分的民众伫接受俗称抽神经的根管治疗过后，喙齿变了较脆弱，加上对痛痛较无感觉，所以常常无注意去夹到卡定的物件，也则是加上大力，无形当中增加喙齿断去的危险。所以医师提醒，伫抽完神经以后，一定要持续追踪，将临时填补的材质换成正式的，才是完整的治疗。可能例如说像有的是当兵啊，有的是比较忙啊，或是有的是台商，就是南北奔跑的，或是比较忙的，他没有办法继续接受治疗，那他也疏忽就忘记了。但是这个小小的疏忽，就等于算是前功尽弃了，因为你原本根管治疗了，花了好多时间啊，辛辛苦苦跑来，就是花3到4次的时间，结果最后就是因为最后一步没有做完成，就是那个牙套或是假牙把它套起来保护，这步没有做到，就变成说你牙齿不知不觉。补的东西已经变色了，或者说已经缺损了，或是咬裂，你自己不知道，因为做完根管治疗，比较牙齿没有敏感的感觉这样子，结果就疏忽了，就变成说牙齿越来越糟，或是蛀牙又很严重，或者说你根管治疗做好的成果，细菌又跑进去入侵，然后就变成说原本可以保留牙齿变得很差，甚至不能保留。医师强调，抽完神经以后，适当填补会当避免根管系统再次感染，以保护喙齿。若无时间一久，临时的材质落落来，喙烂甲细菌会污染原来的根管系统，造成治疗失败。但新闻家乡王子豪采访报道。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载天气好天，有时多云，温度13度至20度，袂落雨。海面平均风力6级到7级，上大阵风9级。感谢你收看1月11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王祖和，咱再会。